扁塌的臀部不仅让身材看起来毫无曲线，更显得双腿看起来比实际短。臀窄的女生会显得肩宽，不要选择宽肩的服饰，肩部的款式要简单，肩部没有剪裁和缝合的款式更好，能更好地弱化视觉对肩部的关注。穿 A 型、X 型和 H 型的款式服装，注意衣长结束在臀部最宽的臀位线，可以利用衣摆增加臀部宽松。穿具有支撑效果的裙型 ，A 字裙、百褶裙、花苞裙、蛋糕裙。蓬松的裙摆有丰满臀部的印象，它能使人看不清楚虚实，模糊臀部的缺点，加强臀部的立体感。裤装选择有质感的面料，宽松款的式样，避免太薄太软的面料，胯部有装饰感强的腰饰，能起到丰满臀部的作用。选择臀部有装饰物、设计复杂的服装，臀部有皱褶的裤子，哈伦裤、锥形裤都是不错的选择，利用披肩来增加臀部的宽度。